比较悲伤的一首歌。每个人不可能说只有快乐的一面，或者说开心的一面，肯定也会有悲伤难过的一面嘛。然后也是一首比较慢的歌，是真正的可以让大家静静的去听我的声音。是否能有一道光带走我的幻想，望着天上月亮，再给我些希望。